咳嗽啊，咳嗽啊，外星人安排的那个3天以后啊，台风，再来一遍，台风又起啊，台风又起，那台风啊卷的风浪又开始那个风浪，卷到口腔里面喉咙那边的就咳嗽也就3天以后又有个新的台风又来了新的台风沿着广东相同的路线又来一个让人们惊呼怎么台风有相同的途径的这个旋转，那你说什么气流不气流的，这明白的是非得旋转引起的嘛？好，好，再见